黄老师你好，相信您已经从网络上粗略地浏览过有关马克雅的相关资讯，希望借由以下的简报，希望能够提供您更清楚与马克雅的事业机会，并有机会在未来为您服务，并借助您的经验来带领团队。谢谢。马克雅这一家公司它是在去年的7月3号在美国犹他州成立。那公司总裁在招资的时候，原来是 MAKOA 代表 Fearless 无惧的，而多加了一个 A 代表从 A 到 A+， 从优秀到卓越。而公司的创办人呢，是拥有25年成功经验的这个创办人。他在25年前成功创办了 Nu Skin 这家伟大的公司，而在25年后的今天，他现在创办了马克雅全新的一家美商公司，并且把台湾当作整个亚洲市场的第一站。我们真正有机会可以站在全球国际市场里面的第一站来行销整个国际市场。而副总裁呢，是在美国拥有19年相关的业务行销经验，并且帮助家族管理超过19亿亩的土地，本身有经营房地产的生意。而资讯总监现任呢，是犹他州的犹他州直销协会的荣誉董事，本身有25年的 IT 背景。A 人呢，本身呢是在美国拥有合格会计师执照的专家，所以呢，这马克雅公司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把前锋、中锋、后卫的人才铁三角都已经定位完毕，而做到一个公司真正做大的时候的黄金铁三角。现在您看到的这些照片，都是马克雅在没有任何业绩、没有任何知名度的情况下呢，他就开始着手进行的品牌行销活动，包含赞助了美国犹他州的球队、球星，以及极限运动、赛车运动、NBA 球队、足球队，包含了在美国官方政府活动里面，每一年里最重要的叫国庆日，他连续2年赞助了美国犹他州的国庆日大典。而在开幕致辞的时候，是由这一家公司的总裁 Bruce 来亲自致辞，而不是由犹他州的官员或者是其他的政治人物来做致辞。这充分的代表了马克雅公司的成员里，除了有一定雄厚的经济实力以外，更拥有足够的影响力与政治背景，政商关系非常的良好。那去除掉一般人对于新公司就是时机点很好，但是财务不稳定的这个疑虑之后，我们接下来要来谈到有关于产品的部分。马克雅的产品它主要有几个诉求，第一个保健类，目前以亚洲来说，第一个产品是保健果汁，里面有10种超级抗氧化的水果，而里面有2个独特的成分，一个是果布阿苏，一个是巴西莓，搭配上其他8种完全天然的水果配方，来提供每天可以协助我们做到天天5蔬果，疾病远离我的概念。果布阿苏经过实验证实，它可以吸收人体面积4倍的水分，喝进去我们身体里面开始慢慢的释放水分之后，让我们的肌肤可以保湿、有弹性、有光泽，并且对于皮肤过敏或者是异位性皮肤炎的朋友有很好的帮助。再加上对于失眠睡眠品质不佳的人，可以提供一个很好的改善。那当然还有更多关于它的这些相关报道，等一下我们会有更多资料让您佐证。而巴西莓是在最近6年前被市场上发现的超级抗氧化的水果，在果布阿苏被发现后被证实它的抗氧化指数是巴西莓的2.5倍。我们现在发现了一个更好、更全新的一个水果，它目前只有我们马克雅这一家公司在市场上来当做行销的主轴。我们希望能够就像早期第一家做诺丽果的被诺丽这家公司做大，第一个做山竹果的被Lengo 这家做大。如果我们现在可以第一个做果布阿苏而把它做大，那现在参与这个机会点的人，到时候都会变成这个胜利的拥有者，我们都会成为既得利益者。那这个是有关果布阿苏这个水果在媒体上的一些报道，包括在 Discovery 的节目里面有一位美食作家，他提到了果布阿苏的好处，包括降低胆固醇，帮助睡眠，增强性功能，以及提升免疫系统等等。那我相信我们都同意好的产品它绝对是我们在行销的过程中一个很重要的媒介。那透过如果公司财力很稳定，又是新的时机点，再加上产品很好，是一个很好流通的媒介，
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就是有关制度的部分。好，那在这里呢，顺带预告，就是在明年3月份的时候，公司的第2个产品系列会进到台湾，也就是纤体套装的部分。那它强调的是同时拥有完整的维生素以及膳食纤维，取代了现在一般市面上类似的产品，它必须要透过其他颗粒状的营养补充品来补充你所需要的营养素。好，那它将会提供一个更方便的、更快速的、更安全也更健康的呢这个减重的一个方法。在奖金项目的部分，马克雅总共拨出 PV 值的55% 来发为奖金的计算，其中有7项的奖金，包括零售奖金、推荐奖金、明星辅导奖金以及超量订购奖金，还有组织对碰奖金、对等奖金跟领导分红。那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我将会呢列举呢4个比较重要的重点来跟黄老师您做分享。好，那呢其他关于比较小的钱、比较细的钱，未来我们在呢培训课程里面，我们会呢再跟您做说。第一个重点是经销的条件，在公司产品都这么完美的情况下，那呢我要如何成为马克雅的经销商？它有分成3种方式可以加入。第一个小盘259美金，第二个中盘569美金，第三个大盘1299美金。那在 PV 值的计算里面，它分成一个是滚入组织的 PV 值，分别是70分、170分、400分。第二个是呢，为了要让直销商更容易呢进阶到更高的聘阶，所以呢，它提供了奖金 PV 的2倍，分别是150分、370分跟850分。那呢，在这里附带一点，就是如果你是在第一次加入的时候是用小盘的资格加入的话，那未来您一辈子的推荐奖金都是用小盘的资格去做计算。如果你是用呢中盘或者是大盘的资格来加入的话呢，那以后都是属于同一个规格，都属于中大盘来做计算。那呢，你说那既然中大盘都一样，为什么我要选择用大盘呢？因为公司呢奖励，如果你是用大盘加入的朋友，公司直接赠送8个礼拜合格的营级资格，不用考核业绩。你的直系组织底下，只要有人领到组织对碰奖金，你通通都可以领对的。这个部分等一下在后面的制度，我会再跟您做更完整的报告。那不论你是哪一个组合，所加入的直销商，你所取得的果汁成本，通通都是一致的，这将可以有效的避免未来销价竞争的疑虑。第二个奖金，第二个重点在于推荐奖金，这是帮助新人在前3个月、前6个月可以快速呢领到足够的收入，而产生定着作用的一个很有重要的奖金。举例，如果你自己是小盘加入的，您通通都看上面黑色这一排字，的奖金数字。如果您本身是中盘或大盘加入的，你都看下面红色这一排字，的奖金数字。旁边的小、中、大盘是指你推荐到的客户。在这里，如果你在第1个月的第1天呢，你推荐到了一个大盘，用1299美金加入。如果你自己也是大盘加入的，你可以领到225块的美金。如果第1个月的第2天，你又推荐到了第2个大盘，一样是1299美金加入，你可以领到呢第2件450块美金的奖金收入。那呢，平均你做84000块台币的营业额，你将可以领到呢21000块左右的推荐奖金。奖金呢比例呢平均在25%到35%之间。OK， 那这个呢打破了很多美商公司呢初期要靠零售卖货来呢创造利润，而是可以让你一开始的时候就尽管的去呢分享这个事业。好，那第3件，如果你推荐到一个中盘569美金呢，第3件你一样是领100。好，那它这里有一个特色，就是只要是双数件都是 double pay。好，只要是双数件呢都是 double pay， 那会刺激每一个组织成员呢，每一个月都希望能够呢去推荐2位新朋友。好，那这样可以帮助我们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底下组织衍生的速度会越来越快。第二个是针对加入的早跟加入的久的人容易享受到的一个效益，就叫组织对碰奖金。在这个制度里面，总共有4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全球连线双轨无限代计算，不论你的人才、你的经营者、你的老鹰出现在第100代还是第1000代，他所做的业绩你通通都可以领得到。而且只要有网络的地方，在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都可以透过网络就可以做线上加入。第二个，所有的奖金都是采取周结周领，
最多一个精英权可以领到1万块的美金，也就是每一年最多可以领到52万块的美金。第三个，单周小编的分数乘以10%等于奖金。在这里我们举个例，如果这个礼拜你的左线总业绩加起来有8000分，右线的总业绩加起来有5000分，那就是双边拿出5000分出来配对，乘以10%等于500块的美金。那剩下的分数，比如说8000分扣掉已配完对的5000分，还剩下的3000分就会保留到呢下个礼拜去继续做计算。那如果呢我想要一直保留我大边剩下来的分数，我只要每4个礼拜去订购1箱的果汁100 pp， 我就可以无限期保留大边剩余的分数。那如果我今天双边都超过10万分的时候呢，那公司是双边都保留。好，任何一个分数都不会回流给公司，可以让我们辛苦的努力呢可以被累积下来。好，最后一个重点是对等奖金的部分。对等奖金的部分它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它是采取呢固定趴数，好，没有 K 值，没有 N 值，你领到的钱是可以呢直接算得出来的。第二个特色呢是呢代数越后面呢趴数越高，它可以有效的创造组织的和谐度。在这里，你的上线不但不会跟你讲下线，你的上线还有机会，当看到你很努力的时候呢，他把多的资源呢往你底下送。然后为什么呢？因为趴数越后，代数越后面呢，趴数越高。第一代15%，第二代18%，第三代20%，第四代20%，第5代21%，第6代23%，第7代25%。如果我们用小学生的加减乘除来算的话，7代加起来的总和是142%。你可以有机会领到你底下组织他们每周的组织对碰奖金收入的15%到25%。那呢，可以让我们真正的去呢专心的做辅导，把组织线做深，而不是只是做广而已。再来，下一个重点是很重要的，也就是它的划带方式。它的划带方式呢是采取呢相同位阶才算带。举例，如果你做到钻石，你可以领5带，传统是5个人，好，传统是领5个人，到第5个人出现就结束划掉了。在马克雅公司呢是出现到你直线组织第5代钻石呢，以前才能把你的5代呢划掉。简单来说，你做到钻石就可以领到5代钻石的对碰奖金收入的15%到21%，这个是在业界里面呢目前没有的，也不会看到的。那我相信在接下来的2年到3年的时间，我们很难从市场上寻找到拥有相同威力的制度。好，那如果我们可以把握这样的一个时机点，抓住机会，我们将会在2-3年后呢一起功成名就。那最后我们讲，有好的制度做前锋，必须还要有好的系统来做搭配。而马克雅的系统是由美国前3大的网络后台系统公司 Lensoft 这一家公司所制作的，而我们的系统也目前拿到专利了。而在这个系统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它的组织图。它的组织图在这里呢，一个页面里面可以直接看到99代，打破了以往双轨制所谓大象腿的迷思，极左线极右线的迷思，攻线的迷思，而真正的可以让有能力的领袖把资源放给需要的人、对的人的身上，而不是只能把资源放在他的极左线跟极右线。好，那呢可以让我们真正的去帮助到什么对的人。那我相信你也同意，只要我们的组织成员他是呢认真的努力的，我们一定都必须要帮助他的这个事业成功。如果现在公司提供了一个很强大的后台，我们将可以呢帮助到更多人。那最后这个是有关于我们达意团队联盟呢所创造出来的一个独特资源。因为在现在我们有非常非常多的年轻人，很多人在过去是没有所谓参与直销的经验，或者是还没有真正在直销里面成功过的这些朋友，或者是在传统他根本不可能做直销的这些朋友来参与马克雅的事业。那我们也因应这些年轻人他们呢喜欢的行销方式，创造了一些呢在网络上的资源。比如说透过 Facebook， 我们呢有建立了一个叫达意领袖学院，把所有我们的教育训练的影片 OPP 的影片都呢放到这个平台上面。只要是会员登录经过我们的验证之后呢，你就可以随时上网呢去下载这些影片来学习。第二个，包含我们团队呢有一项独特的技能叫做皮纹4人数，也呢放在 Facebook 上的另外一个平台叫做天性密码俱乐部。
好，透过30秒里面快速了解一个人的人格特质70%，来呢帮助我们底下的伙伴能够在行销的时候多了一个沟通的话题，并且可以快速的了解客户的属性以及这个 Age 他的做事风格。那呢，透过网络上他就可以学习到呢足够的知识以及技术呢，可以去做呢市场行销。第3个，透过呢云端系统的概念呢，我们把所有每一次更新的资料都放在这个云端系统上，让所有的会员，我们会给他一组呢账号与密码，让他可以随时线上去下载他所需要的行销资料，而不用呢因为呢距离的关系或时间的关系或人为的关系呢，而没有办法同步化呢这个讯息。那最后非常感谢您看完整份的资讯。马菲亚公司也在明年3月份由创办人 Netra 正式来到台湾出席软开幕的公开活动，并且发表公开演讲。届时透过媒体的曝光与广告，再加上预计于第2季成立近200平的台北总部，我们可预期将会创造惊人的爆发力与改写直销公司现有的版图。最后期待与你合作，我们将会为你量身定做专属的合作计划。谢谢。